书籍的，我们就从最简单的开始，就是大家应该都有发根的经验嘛，反正就是泡着水发根，它长到长青苔，我还是给它放了。要换水吗？我是不换的。可是我的放快二十，快一个月了还没发根呢。对，每个地方的状况不一样。那最简单的就是，反正就泡着，我的基金罐上面有贴个胶带，避免它掉下去。对，然后它就会。好感动，这有喉糖。隔天要放到墙才可以种。没有，这是我放很久，这一颗是2月14号放的，然后就不理它，然后反正当你的根够多的时候，最简单就可以把它放上盆。然后我们水胎就很方便啊，因为你可以用一杯随便丢。水胎有剪过吗？没有，以前我会剪，后来就不剪，因为剪了它就会比较密，就不蓬松。如果你要它透气的话，就不需要。你要先泡过水才能放。对。这是种水草的家，我们都怪的。你到底多大斤哦？种个所谓，都用这个。吓死人啊！你用的跟我不同双，我都用这个。六本是真。明明好窄啊！然后其实很简单，我们一般它根已经很长了，其实你就把它放好，就这样放着。它会跨着，然后它的生长点已经出现，然后都让它朝上。那这个根你要埋不埋随便，反正就这样放着。放着之后呢，再另外拿一点水，它把它盖住，帮它盖个被子，这样就好。对，不要太深，像我太深了，插了2个月都还没长。就是把它的根盖起来，然后根超多的，让它的缺口在外面，这样子就是最简单的上盆，就不用挖洞去埋，你就放一放盖一盖就可以了。平常光辉会结婚是何意呢？啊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，拜拜！好像盖好，那如果说要尝试那个半水耕的话，你就直接加水，加到1公分，等到水消失的时候再加就可以，这样子就可以种。那其实大家可能比较想要的是种成比较偷懒的方式，因为这样可以撑很久。那它也很简单，就是我们需要的东西有一个果冻杯，还有一个透明的杯子跟随便的线啊，废物利用就是肉粽线洗洗。好，然后很简单，你就拿这个剪刀直接钻一个洞。不用剪刀了。这个就女生在修分叉的那个美容剪就可以了，修眉毛的那个。对对对。然后要通常水胎它要看状况啦，有的时候你可能拆开它是比较碎的，那我通常会找一个比较长一点，丫丫拜拜，来当引线，这样会比较方便，然后就是让它跟绳子绑在一起。好，绑好了之后就把它穿过去。我让它强光照。然后多买一组那个空那个计时器，它时间不同。这样不就更 special 一点吗？反正你要弄就要弄好一点。就是用它去做那个。对。当然可以、啊。穿过去之后呢，这一条要注意它。它要放在，它要先拉在旁边，然后你就开始丢水胎。对。随便丢了之后，这一个再盖回来，那它这样子水就会吸到上面，不然的话你的水会上不来。然后，因为我们的这样子的吸水法，它水胎的水都是保持着最多，所以你不管用粗线细线，只要会吸水就可以，随便都可以。然后放好之后，看你要，就是你要直接这样上盆也是 OK， 你这样上盆也是。你要往下埋也是 OK 的。好，放好。如果说你的叶子太大片，这是因为这是比较小的叶子，如果太大片的话，如果它会比较长，会豆桃栽的话，你就要拿一个吸管或者是随便牙线棒，随便你插着把它撑起来就好，让它有一个角度。那这种反正大小刚好的就很方便。然后
然后拿水苔，只要确定把根盖住，然后它的芽点露在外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外面装水，装到果冻杯的下缘，这样它就可以放很久。里面有加肥料吗？肥料的话，基本上我会等到它比较壮以后再放，一开始都是自来水。对，水白清水这样。对，清水。那你加水的时候是直接从上面？加水的时候我们不用那个罐子，我们是比较粗鲁的，就直接打开倒就好。就是有质感的种法跟阳春的种法这样子，对，就很方便，因为它这两个不会密合，所以你很好拿。因为它如果这样卡住你，你反而会拨不起来，要用指甲去弄它，你就直接拿起来倒了就好了。所以加水五秒钟之内就可以完成。对，然后等到逼花的时候，开花肥就直接丢外面跑，大概十颗左右就可以。对，开花肥的时候就十克左右这样。抓抓看，因为每一种肥料不一样，你家自己那一包自己去试。好，上盆了之后，再来就是，我们先来砍头好了。这颗也是用吸水法，这是比较大的杯子，这个是装这种杯子的。然后我已经把它拿下来。然后这一颗因为年久失修，又放在外面，然后灰尘很多，不好意思。那基本上我们要剪的时候，我看各位的状况。如果说你要繁殖很多的话，我们就会把下面的脚留下来。如果说你没有要繁殖那么多，就老叶子拨一拨就好。那我们今天当然是以生一堆为目的哈，所以我们会用砍头的方式。那其实有时候像这一颗算是茎节比较长一点的，对，还算好找。可是有的它长得很密，你找不到的时候，最简单就是你先从中间拨一圈。就是我们平常说叶叉要用中间的叶子，我们就选那个你觉得最好叶叉的叶子先剪一剪，先剪一圈下来。懒人就是可以挖洞剪胶带跟剪花，我都用同一种。不用消毒。不用。你像你们讲清洗叶片的话，是直接喷冲刺来喷的？那个。我看了有的人傍晚的稳洁还是那种喷头魔术里那个喷头喷一喷，傍晚的时候喷，隔天直接拿到水喷就在擦吗？我又看到那个也可以了，外国人啊，要再擦吗？卫生纸吸一吸，吸一吸这样就可以了。它的中间的部分，它是用卫生纸把它吸干这样。好，剪了一圈之后，你就会发现它其实那个特写要拍那个特写，它这边就有一段比较长。那比较外面的那个老叶子比较不容易发，反正比较长之后，你就从那个切口直接把它剪断，它就下来了。因为你找不到的时候，你就自己拨一圈。如果说它够长，你就直接剪。那拨了一圈之后，那其实有一些太大的叶子还是可以继续拨啊，因为等一下大家就可以带回家。这颗是爱腰鸡，需要的等一下可以拿。爱腰鸡。如果没有看过花的，我们墙壁上面有，现在有开花，在下面楼下一楼。楼下一楼。我是请问一下，那个老的叶子是不容易发芽的。老的叶子，等一下我再讲，我们先处理它的头。不好意思。不会。好，这叶子剥下就直接拿去叶叉交换都 OK， 因为它是新鲜，它是中间的叶子。壮年的。对。这里还有个侧芽。刚好有一个侧芽就把它剪掉了。只是这样的侧芽一般人可能不太好擦。哦，如果说你是这么小的侧芽，你可以放，不可能会这样。如果刚好在修的过程有这么小颗的侧芽下来，因为这样小的侧芽它很难发根，那你就把它直接放在水台上，然后旁边要用一些塑胶，就是你这个杯子剪开或者是吸管随便都可以，就剪得到处排一排，让它维持立好，叶子不要碰到。对，然后因为它没有根，所以你还要再加一个盖起来，它这样就会长根了。因为这个小的不能够用水去发，因为它太小，而且一吸整个中间它的叶心就全部都是水，会烂掉。所以你就用正常的种法，然后放着东西垫好之后盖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一颗也处理完。然后这一个的话就比较简单，这一个因为它下面留了很长，可以再短一点。然后那个叶就是要把它清干净，
梗的那个鱼流鱼，对对对，都把它清干净。那你可以有两种选择，一个就直接像刚刚那样放着盖起来。嗯、如果够小，那这可能也不能盖，不然你就要拿更大的杯子往外面罩，或者是用塑料袋绑着，随便，反正就是让它保湿。不行的话，最简单的就是直接放着，那这个杯口比较大，其实鸡精罐放了它就不会往下掉。啊，那么脏脏的鸡精罐被人家看到，就这样直接放着，然后水位调到刚刚这个金的地方，不要碰到叶子，然后每天注意那个水位，拿小滴管去吸它，一个礼拜大概根就出来，一两个礼拜就出来，因为这个季节啦，对，好，头也处理好，所以一颗这个顶芽，等一下也就带回家了哈，这颗我带回去，因为这颗你们可能没办法处理。然后再来就是剩下来的这个部分，你就会看到它的老叶，那老叶的话通常这种也没办法叶插，太对，因为它太老，可是你看它的这个有缺口对不对，以后在这个地方它就会长成这个样子啊，直接就时间就经过它就会长出来，这些都是非常老的叶子，老到，可是它以繁殖来说，它就会直接冒小芽出来，它会一直冒，比较快一点，非常快，就从叶茎那边冒，所以、哦、了解，对，那只是说这样子长出来会长很多，那长到还要再分，长到你觉得它比较大颗的时候，就直接把它剪下来，用刚刚那个方式，对，剪下来之后也是像刚刚那个方式放的照，那个小你刚刚第一个那个小，对，你只要下来是这种小不拉几的苗，都是那样的处理方式。对，所以这个你就直接剪，它没有根，没有根的都要一定要加盖，因为它要吸水。那刚刚我们放这个就不用加盖，因为它直接泡在水里面就不用加盖，反正就是一个保湿的作用。所以这个我们也，这颗在网络上已经贴过了，就是它已经砍了很多小孩，现在它现在还在生。我从11月11号砍到现在还在生，它会一直生，生到。升到鞠躬尽瘁。他就当母本这样子。对，可是除非是，不会，只是你要把它剪下来。只是说，一般这样子，像你比较在意的品种会这样做，不然生太多，根本不想要那么多。或者是搞花，我们就会这样，因为搞花不能夜插，我们只能够这样剪下来。就是因为搞花这样插，所以它这样做，它才花的那个花色会保持。对，可是这样子搞花还是会有失败率，但是没有不会到100%，但是总比夜插好，夜插非常的低。哦。为什么自己不要拿去当商业用？哦，对不对？那像我们认识一些像美国那边的，他们也不会这样说，他就说你就帮我贴给人家看，而且你又来在什么地方处理，那个来源上面都有，根本就不能把它盖掉，对不对？那没什么关系。你只要不要去修图，或者是截取一下，那也是。然后剪就一颗下来，也是这样放着盖起来。嗯。如果说没有这样的组没关系，你就浅浅的放。也是这样浅浅的，